朋友們，大家好。本期節目咱們来说说艾未未。艾未未呢是一位藝術家，可能很多年輕人對他不太熟悉，但是以前的人應該知道他。而德國媒體把他標籤化為中國異議藝術家，異議就是說他的政治觀點可能不太一樣啊，所以有爭議性。德國媒體過去很多報道他，但是2019年之後就比較少了。而最近德國媒體，比如說柏林日報又報道他了，是因為他去年12月和他的兒子一起回國去看望他93歲的母親，而這期間已經間隔了10年，所以他回去之後呢，就發表了一些感言，於是呢，德國媒體就進行了報道。柏林日報的標題是艾未未時隔10年重返中國，然後這個標題引用了艾未未說的一句話，在德國會讓人感到壓抑和不安。艾未未與兒子一同探望93歲母親，返華後不久，他便將中國與德國、北京與柏林進行了比較。然後這個報道先簡單介紹了他的生平。在他於2015年前往德國流亡之前，你看柏林日報用的這個詞是流亡。他的護照被沒收，並處於軟禁狀態。2011年，他曾在一個不明地點被關押在一間牢房裡，長達近3個月。2018年，在當局的指示下，他位於北京附近的工作室被拆毀。艾未未童年多年時光是與父親詩人艾青一起在窑洞度過的。這位最初曾受到毛澤東賞識的詩人，在艾未未1957年出生後，被定性為右派分子，並被從北京下放到邊緣省份。如今，艾未未自2015年以來首次重返中國，時間是2025年12月14日至2026年1月2日。柏林日報通過電子郵件就此行程對他進行了採訪。朋友們，因為這篇報道呢是付費文章，我通過其他渠道來獲得該文的大體總結。以下是柏林日報刊登的他大概說的內容。他形容北京如今給他的感覺就像是一塊破碎的玉石被完整的重新拼合起來，並表示自己回到中國時並沒有感到恐懼。他抱怨說，自己過去10年歐洲的生活，在日常生活中遇到的困難至少是中國的10倍，並對歐洲的官僚體系提出了嚴厲批評。例如，他提到自己在幾分鐘內在中國就重新激活了一個長期休眠的中國銀行賬戶，而且裡面仍有一筆相當可觀數目的存款。他將此與自己在歐洲的經歷做比較。他說，在德國，我的銀行賬戶被關閉過2次，不只是我的，我女朋友的賬戶也被關閉過。在瑞士，我被該國最大的銀行拒絕開戶，後來另一家銀行也關閉了我的賬戶。還有其他類似的事情，這裡我就不一一細說了。這些流程異常複雜，而且往往毫無理性可言。他表示，在政治氛圍方面，北京普通人的日常生活感覺比德國人更自然、更有人性，而德國則給人一種寒冷、理性並且深度官僚化的感受。作為一個個體，在那裡，也就是在德國，會感到受限且缺乏安全感。柏林日報繼續說，更令人震驚的是，他說，在德國生活的4年裡，幾乎從來沒有人邀請我去他們家做客，樓上或樓下的鄰居最多也只是點頭示意。而他將此與中國做對比，說自己一回到中國，就至少有來自5種不同職業的普通人排隊，希望能見到我。最後他總結說，如今的德國扮演着一個不安全也不自由的國家的角色，在歷史與未來之間掙扎着尋找自己的定位。以上呢就是柏林日報刊登的大概全部了。現在我來說说我的感受作為一名在中國及德國都生活了數十年的人，我真的完全同意他的看法。與中國相比，德國的繁瑣程度要高1個甚至數個數量級。在德國，辦事效率低下，官僚主義嚴重，而且教條、法律條款非常的多，而且特別不利於創業。在德國日常的生活感受也沒有中國有人情味和溫度，這與流行的刻板印象恰恰相反。如果我這樣下結論，可能很多人不同意，但由當下西方認為的中國最著名的異議人士艾未未說出來，則完全是另一回事。
這個曾經在整個西方被譽為反對威權體制的良心藝術家，如今卻得出結論：真正不人道且不自由的，凡是德國是歐洲。他這麼說就顯得格外刺耳，有點諷刺了。你們說對不對？中國藝術家這個標籤，艾未未本來是西方努力打造的反權威體制的典型人物，他的這番言論猶如平地驚雷，捅了西方政治正確的馬蜂窩。以前他的身份具有極高的傳播價值，因為他滿足了西方幾個長期敘事需求。第一個，中國是壓迫性的；第二個，自由藝術家在中國無法生存；第三，只有在西方，藝術與言論才能獲得解放。艾未未的父親在中國當時受到迫害，然後呢自己被拘押，然後流亡歐洲，這樣的人生線索幾乎是為冷戰後自由主義敘事量身定做的，所以像艾未未這樣的人簡直是天衣無縫的人選。但現在他卻以言語痛批德國不人道、不自由，而且他還大搖大擺地返回中國，然後又安然無恙地離開中國，同時還說了一大堆中国的好話，這等於啪啪打臉西方一直試圖構築的關於中國的敘事。艾未未如此不知好歹的說話，是德國以至西方怎麼也無法接受的。艾未未的言行讓西方的謊言高牆不攻自破。據稱，艾未未呢一直保留中國國籍，因為他這次回去用的就是中國護照。他還說，中國護照就是我的胎記，這一點我認為非常難得，也非常理智。而且他在德國、英國還有葡萄牙這些年，也毫不畏懼痛批西方他看不慣的一切。所以從這點來說，我還是佩服他的，至少說明他敢直說，也說明他沒有雙標。可不可以說這個人表裡如一呢？反正通過這次他回國之行，我對他的印象有了相當大的改變。所以這又一次認證了一個人要了解西方的本質，一定要深入他。而艾未未就是這樣一個人，他終於看清了，原來西方並非想象的那麼美好，原來德國社會不自由、不人道、冷漠、官僚等等等等。這是否又認證了一出國就愛國？朋友們，我真的特別能理解他對德國這幾年的感受。他不會德語，又是在柏林一座這樣沒有溫度的城市，加上在德國低素質的人以及某個宗教的人特別多，對德國沒有好印象，我認為太正常了。另外呢，德國的官僚主義特別嚴重，而柏林又是重中之重。我認為他在移民局延簽這件事情上，被移民局可能搞得焦頭爛額。因為他是藝術家，可能我是猜測，在柏林他的藝術方面也沒什麼進展，搞得非常難過、不愉快。加上德國的氣候比較糟糕，特別是冬天，而柏林又是德國氣候很糟糕的地方。還有，我估計他的孩子可能在德國受到了霸凌，所以他在德國一定過得非常的痛苦，估計他內心是後悔出國的。當然我不知道，只是猜測啊。後來為了他兒子，加上英國那邊有人接洽，他就搬去了英國。他認為英國比德國更多元，言論方面延續了他一貫犀利的作風。他說中國人並不太關注自身在世界上的角色，但中國能夠擺脫過去遭受的屈辱和奴役，意義重大。他說，如今中國人專注於改善自身的生活。他說，中國從未追求擴張，但在維護人民尊嚴和民族自豪感方面，中國絕不會妥協。看來到了國外後，他醒悟了。在接受英國《泰晤士報》採訪時，艾未未說，中國從來就不是敵對勢力，至少在軍事上不是。縱觀歷史，英國曾3次入侵中國。他說，歷史就像過山車，現在你們西方已經過了巔峰，那就享受下滑吧。所以艾未未對西方的批評、揶揄，以及最近回國探望高齡母親，是否意味着他的政治立場發生了根本性改变？網上甚至有些人說他已經黑轉紅了。我覺得朋友們沒必要硬要去找出一個答案，因為人的認知其實一直都在變。我們每個人都可以問問自己，你現在的認知，你現在的想法跟10年前、15年前是完全一模一樣的嗎？難道沒有任何一點改變嗎？
我相信不會，對吧？以我來說，我現在的認知，我現在的一些想法，與10年前甚至於5年前就有不少的區別。所以我覺得這個認知是一種動態的啊，不會一直不變。即使他以前批評了中國的一些做法，並不能說他是個壞人，對不對？光從藝術角度來說，我沒有達到欣賞他作品的程度，有些作品我實在欣賞不來，我實話實說吧，因為我的藝術素養達不到那個高度，或者我的理解力還有想象力有限，理解不了、欣賞不了他表達的東西。但是撇開藝術，他對一些社會現象甚至權威持批評態度，也要允許這樣的聲音，要看成是一種鞭策，一種向前的動力。正因為有各種批評，才讓我們自己看清了一些短處，不是嗎？比如說像我這樣從小在農村長大，你們知道嗎？養牛的人啊，一般會拿着一根枝條跟在牛的後面，時不時抽打一下牛，抽一下牛會跑快一點，往前跑啊。在犁田的時候，也會用繩子拍擊那個牛啊，所以才有鞭策這個詞。從這個養牛的事例，我們就可以看出，有外力的加持可以促進進步，否則就會高枕無憂。這個枝條也好，繩子也好，本質上它不是個壞東西，對不對？那麼如果周圍的人認為你做錯了，或者應該改進，批評你，或者給你建議，這真的不能說明他是壞人。像艾未未，後來他離開中國一段時間，某天也就10年後他又回來，看見中國比以前改變了很多，好了很多，於是直接說出來給予肯定，並不意味着他突然變好了，或許他還是那個他，變的是你，也就是在這個情況下是中國變得更好了。他在外面看見歐洲拉胯，看見德國拉胯，甚至他覺得像德國、英國、葡萄牙這種國家有些方面已經不如中國，於是在公眾面前娓娓道來，說中國更好了，歐洲更差了，這是一種肯定，而非所謂粉紅。所以我覺得咱們不要糾結過程，結果最重要。結果呢，就是他看清了中國比原來更好，歐洲或者德國比原來更差。這裡我想多說說他在德國柏林生活的那4年。柏林一所大學，如果沒記錯的話，應該是柏林自由大學，給了他客座教授的位置，當然是有報酬的，所以讓他在德國的生活有所保障。在德國沉澱下來之後，他的遭遇讓他對德國的批評越來越多，因為越深入德國這個社會，越能發現德國這個社會的本質以及很多糟粕。於是通過德國媒體的報道，那麼德國人對他也越來越不待見了。在媒體的評論區，有的甚至指責他不懂得感恩。德國人認為是他們幫艾未未獲得了自由，能生活在自由而民主的德國，你應該感恩才對啊。那麼你現在為什麼批評我們呢？所以呢，德國人接受不了。德國人可能覺得有點農夫與蛇的感覺。但是朋友們，我非常肯定啊，以前德國媒體把他捧得非常的高，給他戴上不畏權威的意見藝術家的帽子。難道德國媒體還有德國人、德國政客就沒有自己的私心？是真的想幫他，還是想利用他？通過我這些年在德國的生活，我可以1000%的肯定，德國各界之所以捧他、幫助他，其實不是看重他這個人，不是欣賞他的藝術造詣有多高，而是利用他這個身份來閉環西方的敘事，即所謂民主體制優於威權體制，別無其他。比如西方媒體特別關心新疆維吾爾族的穆斯林族群，難道就是因為他們特別關心、特別喜歡新疆維吾爾的穆斯林嗎？其他的穆斯林他們不喜歡，為何獨獨喜歡新疆的穆斯林？還是因為可以利用捏造出來的維吾爾事件來閉環西方的敘事？整個過程非常卑鄙，動機不純，而且很壞。德國可能想，當年我幫了你那麼多，現在你反而說我壞話，你艾未未太不懂得感恩了。其實西方是想，艾未未順着西方的想法去說話，那就完美了。但是艾未未不是那樣的人，他不按西方設計好或者想象的那樣去說話，那麼就觸碰了政治正確的禁忌，他的利用價值瞬間就沒了。最後，艾未未這個人反而成了德國，成了西方的累赘，
變成了麻煩。我看見這些德語報道的評論區，一些玻璃心的德國人說：“好走不送，不喜歡德國就滾吧。”看來全世界人都一樣，喜歡聽好話，而且容易對批評意見產生抵觸心理。這點在德國人身上也非常突出。很多德國人看不清自己，還是一副高高在上的聖母婊、道德婊的模樣。可是當你有一天批評他糟糕、沒有道德的時候，他怎麼能接受這樣的批評呢？那麼最後的結局就是兩個人不歡而散，也就是艾薇薇與德國媒體與西方媒體真的現在是幾乎分道揚鑣了。真的，德國人是這樣認為啊，我幫了你，你得感恩。但是前面我說了啊，其實這種想法是極其錯誤的。德國不是在幫艾薇薇，而是在利用他那個來自所謂威權國家藝術家身份來達到自己某種齷齪的目的，是一種利用與被利用的關係，僅此而已。實際上，艾薇薇的形象和聲音長期被西方政治、媒體、文化體系結構性利用過，用於服務其對中國的制度性敘事，這是核心。西方利用的不是艾薇薇這個人，而是他的符號價值。朋友們，從艾薇薇身上，我們還可以觀察到一個西方特有的現象：當艾薇薇批評中國政府，西方說他是良心、是勇敢、象徵自由的藝術家；但是當他批評歐洲社會、德國官僚自由主義虛偽、雙重標準時，西方媒體開始不安，轉而強調他有爭議、性格極端、不感恩。這說明現在問題不在於言論自由，而在於你說的自由是不是我想聽的自由。從德國媒體報道來看，艾薇薇這次時隔10年之後，懷着忐忑之心回國，而且持的是中國護照，說明2點：第一，在國外得不到真實信息，以為回國很危險，但事實證明正好相反。第二，他對於中國身份的說法，以及他還持有中國護照，還說中國護照是他的胎記，就說明他是愛國的。他批評中國，並不是說要讓中國變得更差，這是我對他的猜測。而且你看他回國也肯定中國，也批評西方，說明這個人是敢於說真話的人，是表裡如一的人，是個不雙標的人。而且僅從他依然保留中國護照，就證明這點做得比我好，也做得比很多海外華人要好。所以從以上幾點來說，我是尊敬他的。雖然我沒有達到欣賞他藝術的高度，但依然不妨礙我尊重他這個人，他的為人。一碼歸一碼。艾薇薇出國，在歐洲生活10年之後，他的遭遇以及生活經歷很可能讓他对西方祛魅了，摘掉了濾鏡。之前他對西方有浪漫主義的想象，而在西方生活了10年的現實，等於往他的頭上澆了一桶冷水。我相信他的經歷與我是一樣的，我們都是人，無時不刻在做對比，在思考。正是這個對中西社會的對比思考，讓他終於看清了事物的本質，那就是中國其實並不那麼糟，中國一直在改变，一直在變好，而西方並不如他想象那麼美好，甚至也有很多令人吐槽的地方。而德國人在某些問題上顯得自我中心，不願真正接受不同的意見，也就是所謂的意見。這難道不是事實嗎？最後我想說艾薇薇的心路歷程，我不認為是某些網上說的他有什麼政治算計，為他將來回國鋪路什麼之類的。我覺得不是這樣，而我更認為他的轉變更像是一段漫長遷徙中對現實的重新校準。在此，我引用某媒體的一句話：熟悉的環境容易放大缺陷，陌生的社會則往往自帶濾鏡，而當濾鏡破碎，失落與不適同樣真實存在。俗話說，浪子回頭金不換，他用自己的行動證明了他是個有原則的人，也終於通過西方不喜歡的方式，在多年之後還了中國政府一個公道，同時也給國人揭開了西方的真面目。這難道不是另類的愛國主義嗎？說艾薇薇是西方的走狗，這過於簡化也不準確。說西方支持言論自由，同樣天真。我認為更接近現實的是，艾薇薇是真實的異議者，
他敢說他認為不對的東西，而西方才是那個真實的敘事操作者。艾薇薇與西方，他們二者在一段時間內目標重合，但從未真正一致。好的，今天節目就到這裡，感謝各位，我們下期見。